近有位航校学员发私信说，他某次进近中看到前方有只老鹰同向而行，还没等飞机避让，老鹰就发现后面有动静，一个急转弯便消失在视野中。该学员感到疑惑，老鹰的尾翼又短又小，却飞得比飞机还稳，而且它也没有垂直尾翼，却能保持航向，还能不带侧滑的协调转弯，这是为啥呢？带着疑问，本期我们就看看上帝在研发老鹰时运用了哪些精妙的原理。起初，上帝只给老鹰一对翅膀，以求造型精简，降低阻力。但试验发现，随着翅膀迎角改变，上表面的吸力区和下表面的压力区会相应变化，导致迎角增大时气动力作用点前移，而迎角减小时后移。于是，翅膀截面上就出现了迎角变化时气动力矩不变的点，称为焦点。由于焦点的力矩和位置不随迎角及升力变化，所以升力的增减量就可看成作用在焦点上，这样重心受到的力矩就等于焦点力矩与焦点处升力增量对重心力矩之和。因此，只要重心靠前，则遇到抬头扰动时，向上的升力增量就产生负力矩低头回正；反之，遇到低头扰动，向下的升力增量又产生正力矩抬头回正。于是就把重心和焦点位置的差值称为纵向静稳定域度。从方程看，这两点的位置差就是重心力矩 cm 关于翅膀升力系数 cl 的导数，小于0就是静稳定的。同时，两点位置差越大，则 cm/cl 坐标系上导数代表的负斜率就越大，说明扰动后回正越快，静稳定性越强。因此，想让老鹰平稳飞行，就要加长屁股并加大尾巴，通过尾翼的负升力压住翅膀正升力的低头力矩，并且靠尾翼焦点的权重，使整鹰焦点后移，静稳定域度增大。但老鹰说，这个架势他感觉超重，阻力很大，飞不动。于是上帝心生一计，将翼形后缘上弯，以制造下压力，以此替代尾翼进行配平。这么一弄，从迎角压力中心位置坐标系看，后缘上翘翼形的气动力作用点随迎角增大后移，随迎角减小前移，正好和之前的翼形相反，导致该翼形的焦点跑到了压力中心后方，从而扩大了静稳定域度。虽然这种翼形损失了些许升力，并增大了一些轮廓阻力，但总体重量和阻力比之前的大皮鹰显著降低。现在老鹰虽然可以飞起来，但航向总是飘忽不定，很容易进入荷兰滚。原来是它没有垂尾，导致航向摇摆，而同时引起俯仰横滚耦合运动。同时，翅膀迎角稍大，还会引起很强的翼间涡流，使翅膀上方出现下冲气流，导致实际气流变成下偏，而升力则变成后偏。其分力成了诱导阻力，所以老鹰爬高也比较吃力。上帝见状灵机一动，将翼间腹扭转8度左右，使翼间附近的初级飞羽明显上翘，造成来流穿过时因上洗角增大而出现旋度，形成涡流。其作用就是诱导翼间涡流靠近并叠加，使涡心移动到开始扭转处，而最大流速依然在翼间处。这样就使原本朝着翅膀下冲的气流变成了上冲，于是实际气流从下偏变成上偏，升力则从后偏变成前偏，如此一来，诱导阻力就变成了诱导推力。这下老鹰感觉飞行十分省力，而且增大一侧翅膀迎角向另一侧压坡度时，该侧翅膀的翼间涡流和诱导推力会同步增大，推动老鹰向坡度方向偏航，于是进入协调转弯。而直线飞行遇到偏航扰动时，老鹰只需增大一侧翅膀的迎角，以增强诱导推力，即可将航向回正，所以它没有垂尾也能控制航向。正如教练机上的学员所见，那些善于翱翔的鸟，都是通过初级和次级飞羽轻微上翘的 S 状翼形，获得纵向配平和静稳定性。而翼间出现大幅负扭转，又可变阻力为推力，不仅飞行省力，还顺便控制航向，这使得它们的气动外形简洁优美，效率奇高。所以有些大号的水鸭子，一次就能飞行上千公里。